在这边洗菜，它捣乱，被我撵过去了。你想打我们啦？打我！那谁叫你来这边洗？很危险的，知不知道？没有人打了。最近几天一直想等太阳出来，带妹妹上山挖折耳根。来了！要走！没想到最近的天气都是雾蒙蒙的。我小时候就是这样，春天雨露露的，跟着瑶瑶外公一起上山挖野。哎呦！宝贝，没会玩我就会的。大家不是一直很好奇，身为贵州人，瑶瑶是不是折耳根吗？好吃啊！好看。哦，敢给你买的iPhone。我找到了，这个我找到了，看我这个是吗？是啊。耶，我找到了！当！哎呀妈耶！你讲了呢？这个天折耳根不是很多，但是野菜倒是不少。这春天里最新鲜的一抹绿色，在我心里胜过任何美食。赶紧挖！挖野菜简而又放松，妹妹玩的特别开心。这个好吃，这个你们有没有吃过？这些是谁摘的啊？这些？我们今天出去挖折耳根，挖了那么一点点折耳根，搞了那么多野菜。瑶瑶挖的，到哪里挖的？就是那就看看头挖的。到哪里看看？喂，我找到了没？看啦，看，快点！野葱煮的剩饭。哇！孤独的岛躺在大海的怀抱，自由的鸟爱上远方的困扰，热闹喧嚣着每分每一秒，恐惧烦恼一刻也不少，细心是好，未必就是谁更好。快来呀，廖总！哎，我按过去吧。洗了没？看到了，听不懂他的啦。找你。